那个，怎么了？我们还是回城里面去吧，在这里我都不习惯。我们这里山好水好空气又好，怎么不习惯啊？前面好像有一个烧烤，你看看，看。爷爷，我哥哥跟我要来了。你看，是不是地方？那你过来吧。大姐，搞搞烧烤了啊！自己穿的。叫大姐。大姐你好。我去找碗筷了，我们一起吃。都好，可是大姐一起烤一起吃，你看就啊，这里还有辣椒，啊，我就过去一下，我就来了。哎，吃饭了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来，一起喝点。只要我觉得不尴尬，尴尬的就是别人。管你们饿不饿，反正我是饿了。你们都不喝，那我就喝啊。哎，这是谁家的嘞？哎呦，怎么在那喝这么多酒啊？我不知道，他来我家蹭饭，你们要管好你自家的是不是？要来。哎呦我的妈！加了二哥，这是什么剁手啊？你加了，是别致啊。